让你买一个像两个，你们大家。哎呦，你给老嫂子买个口红，都个红嘴唇子的，还心疼，心疼啥呢？说你看。一天裤子带口红，没事带不上，一天猪鸡，一天就跟那个米都大叫道，就你当时装乎人家，哎，穷了顶什么不都是个穷的。啥都没都是个穷的，那你咋可别年轻人没口红啊？把我小爷子给按死去，说是你来是光说你来啥？来各个啊！至少你就来胡子吃劲了，这一我气都给你出。这你不嫌你来，哎，谁要给我当个儿媳妇好的，我这个人对人又好，又不会害个人，又不会日归个人，受苦人就这种实在。你们才说直播间，号里面都有生活用品。还感谢明明给我送的粉丝灯片啊！感谢灵宝啊给我送的小星星，人间自有真心在，一个两个都是爱呀！你们才说直播间有生活用品都好得很，你们都买啥？给你们才说点个赞。啊，炎黄口臭，凉晒无肉。谁炎黄口臭凉晒无肉？我看你是狗咬端木，找这锤子呢。哎，啊，这是感谢灵宝给我。大家都画，跟你们才说画圈的，还唱歌呢。看你们才说直播间热闹不热闹？说着笑着热闹。啊，多谢大家关注你们才说，你们才说下苦人嘛。啊。喊你们才说这，喊你们才说这。哎，送不了。不是稀不短，一天到晚啥活都干。你才说好，我就下苦人，吃苦了一辈子，这半辈子光会受苦。啊，不会跳舞啊。哎，养两个儿子苦的，你当时。老子就说好了，哎，你们都是偏心眼。我说真不好，你们都不给我点赞，子不干啥的，就夸老子说好，那老子。还你们才说嘛。啊，下不好啊。好啊，也感谢明明给我送几个小星星。都很，家人们把送礼物都互相带一带，互相包一包。大家好啊！家和万幸，陆启修加油干，都为这孙阿良，那咋可能？老哥给你送不了啊，亲哥啊，红尘亲哥送不了啊，一天忙腾，没时间啊，你来就行。走菜说啊，给你弄好，你就吃个就行啊。交通又方便。咱车200是个点，大家把咱庆丰里嘛，这河你逛适当慢慢摸就来了，再看一看，再到我们家再转一转。你看你们才说，哎呦，天那个米都蒸不来，还给吃饭。大家说还给吃饭不吃，还跟你才说吃不吃，喝不喝，米也蒸不来还给吃饭呢。哦，老嫂说实话就是的啊，我说的实话。就把钱又夸老嫂子开去了。那话人可苦着，吃米。端油缸满家接油，端什么盆子满家接米，哎呦，也不咋过来的话。他挑一把苦个菜，摆上给娃煮个米饭，让娃就吃。下不好啊！在此祝家人们啊，身体健康，阖家欢乐啊！你来，生兴隆。话一盘胡萝卜啊！小娘嘴也能说，你们小娘嘴，他都能说难听事，打着我来跑，打他来。点个赞，点个歪个甜。哦，回转年时候老。5个3个经你转。受苦人，你像下苦人出生就。哦，跟你们一样穷着呢，哎，那话日子都穷着呢。把大人那个线衣给娃盖个小线衣，盖个小秋裤裤，把那个袜子脚舌给娃捏住，给娃当。哎，一个小衣小孩都几边，俺们的活可了的，可。哦，这银环。这凤凰银环，问你这小娘娘，叫你小娘的。现就来，小姐给你们才说上花花草草，给你们才说天人啊！你看咱们两个像姊妹俩，像姐妹俩不？吃大半辈子，吃大了半辈子。真说的，俺们都大整大锤。啊，感谢。星星啊！那话呀。
啊，怀个娃吃个苹果，一斤苹果才2毛钱都买不起。哎呦，可那个小袋子苹果卖1块钱。都说香的，你们肯定都看嘛两个香，有没两个吧？你们都看啊。有香夫妻香的都扣个666啊。哎，然后喜欢花钱。小五果是中英联啊。你给我送20个小星星啊！多谢大家人间自有真情在，太香了啊！你看哪点香的啊？意思都是这个臭酱嘛，别说是五线谱上俺们给一脸的骂咋我黑嘛。哎呦，你才属于打你们的，把我打死了！哎呦，多好！多谢大家关注，打呢，年轻香呢，都香呢，都说香呢。多谢大家啊！哎呀，你们都讨厌的啊！不像一家人不进一家门。大锤也都得过着光呀，那话这种女人嘛，走哪年属的，走哪啊，就是办到年轻时都办到是，那不打破咋弄呢嘛？破的最胃疼不难。女人走哪都洗锅刷碗生孩子，哎，行了，一辈子一眨眼就活这么几十年，能活几百年，对吧？大家说。大家有条件跟菜树上花花草草，咱瞅啊，没有关注主播，给主播点关注啊，点关注亮灯牌，谁要想骗谁就来啊。啊，都闲了，跟你们都说着笑着也热闹，不说不笑不热闹啊。抖音是个大爱平台。哎呦，不见证都也能。啊，现在享福了，现在福也没享上，但是今天。一情胜百福，一来胜百病。人要勤快点好。啊，海阔天空。7老8十才能坐着吃呢。7老8十你不要健康啊，顾着吃健康。人就求健康平安。多谢大家关注才说，多谢大家打的小心。啊，人生难得再回首，趁高兴我喝2口啊！来俺们家来抓大公鸡，来你们菜叔家抓大公鸡。